我们看到这个题目，若 tangent alpha tangent beta 为 x 平方减 2x 减4等于0之两根，求 tangent 的 alpha 加 beta 之值。好，那么在这里呢，我们使用根与系数的关系。首先两根和，这是 tangent alpha 加上 tangent beta， 这会等于负的负二分之一，所以负得正，这个是等于二分之一。好，那两根积呢 ？tangent alpha 乘以 tangent beta， 这是等于，这是一分之负四，所以呢，这个是等于负四。好，那么我们要求 tangent alpha 加 beta， 那我们利用啊这个 tangent alpha 加 beta， 这是等于一减掉。tangent alpha 乘以 tangent beta 分之 tangent alpha 加 tangent beta 这个公式，那我们把所求的值啊带进来，所以呢在这里分母呢是一减掉，这是负四，所以呢我们变成了负得正，所以这里是加四。好，那分子呢是二分之一，我把它带进来，所以呢这会等于啊一加四是五，然后分子啊这是二分之一，所以呢二分之一再去除以五，我们答案呢是等于十分之一，这个答案。